有人睡觉时为什么打呼？真是受不了，吵死人了，我快发疯了！呼呼猪，起来，起来呀，呼呼猪！呀，它实在是太重了。博士啊，你干嘛睡在我的肚皮上啊？都是你打呼的声音，吵死人了，害我睡不着。我有打呼吗？那为什么会打呼呢？哦，那是因为人在睡觉的时候，全身肌肉都放松了，靠近喉咙的小舌头这个时候也会垂下来。如果睡觉的人微微张着嘴呼吸的时候，空气进进出出就会震动小舌头而发出声音。一般来说，仰着睡就很容易张着嘴打呼，如果侧睡就好多了。所以呀，你一定要侧着睡。怎么又睡着了？呼呼猪，侧过去！哎呦，完了，今天别想睡了，今天别想睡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天空会有云？为什么飞机会飞行？为什么月亮有时圆有时又不圆？胡萝卜是来说明10万个为什么，告诉你10万个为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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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为什么孔雀会开屏？为什么螃蟹要横行？为什么海水有时